什么样的家长特别容易培养出有后劲儿的孩子？我觉得这类家长往往拥有一种智慧，他在卷和不卷之间找到了一种平衡。怎么讲？我今天连麦了一个特别优秀的小学六年级陕西西安的孩子。你说这个家庭卷吗？我觉得他挺卷的。不光是家长，这个孩子自己都非常关注自己的成绩，而且他心中有特别清晰的目标，我一定要去上西安的武大。而且这个孩子日常的学习状态，晚上写作业经常要写到十点半、十一点。但是你说他们不卷吧？他们没有像其他孩子一样不停地卷课外班。就这个家长，他关注孩子的是什么？是三样东西。第一个，他非常关注这个孩子的生命，我觉得他跳出了应试。就啥意思？虽然这个孩子我们关注他的成绩，关注他的结果，但当这个孩子不想做的时候，家长做的第一件事不是讲道理，不是给方法，不是解决问题，而是让这个孩子感受到我们和你在一起，家庭是替你兜底的。哎呀，背东西背不下来了，对吧？哎呀，很烦，碰见东西又很烦躁，而不是马上给你一个高效的英语背诵的方法，让孩子感受到家长和他始终是同频共振。我们经常说生命教育大于应试教育。什么是生命教育？离生命最近的就是孩子的这种情绪，与生俱来的低声疾呼不需要学。当下我就是不爽了，我不想学了，谁能和我共情？有没有人替我兜底？你看，这就是第一个，孩子的情绪非常平稳，没有任何的内耗。第二个是啥呢？这个家长啊，关心的不是这个孩子的知识，他往往关心的是这个孩子的行为。啥意思？就是有一些家长朋友不停地在卷补习班啊，这叫关心知识。但这个家长关心的是我的孩子有没有一些高效率的行为，让老师递过来的知识他能高效的接住。比如说数学，我的孩子有没有做深度的这样一些归纳，对吧？我的孩子有没有经常这样一些回忆的行为，他经常做不做总结和反思，这是这个家长关注的焦点。哎，第三个，就这个家长非常关注这个孩子有没有适当的自由。就啥意思？虽然我们也关注孩子的成绩，但不是我把孩子时时刻刻安排的密密麻麻，而是这个家庭他有一个大的原则，就这个孩子高效高质量的完成了一些任务之后啊，他可以有些自主安排的时间，所以这个孩子的阅读量特别的广泛。他喜爱历史，他甚至超纲超前的看了大量的历史，他喜爱科幻，他喜爱悬疑。你看这个孩子的这样的一个视野，让这个孩子清晰的知道自己到底为什么学习，除了那个功利的分数之外，他也有其他的目标。所以总有类特别智慧的父母，第一，他关注一个孩子的应试的结果，但是他更关注造成这个结果的原因，他关注一个孩子的生命，他关注这个孩子的自由，他关注这个孩子的学习技能。抖音